想在番禺看公寓的朋友，这个项目可以看一下。这个呢是在番禺区，非常稀缺的一套复式单位，84平3房2卫全屋呢是精装修交付，距离地铁口只需要300米的一个距离，而且这里是有独立产权的，可以明火。接下来呢，详细看一下户型格局，入户处的玄关储物柜都会给你做好。这里呢是一个餐桌的位置，标准的4人餐厅位。接着往前走呢，那就是厨房的一个空间，L 型的一个厨房。厨房的外面呢，还带了一个小的一个生活阳台，可以看一下这个空间。在公寓里面来说，这个厨房的一个面积是很大的，厨房是可以明火的。1楼呢有一间休息的区域，这里呢是干湿分离的一个卫生间，带有窗户的。那这里一间房间采光都是非常的好，这一间可以作为长辈房。那现在看的这套单位呢，它整体的一个户型布局，在我看过这么多公寓里面还是挺不错的。那上到2楼呢，首先看您的一个主人房间，可以感受一下它的一个采光和视野都很好。主人房的旁边呢，是有一个干湿分离的卫生间，也有带窗户的。这里最近的一个地铁口是7号线的谢村站，过去地铁口就300米的一个距离。这里是一间次卧，那次卧的旁边呢，有一个小厅的空间，可以做一个茶室，或者说办公书房。中空挑高4.5米的复式，那这套复式你感觉怎么样？